新闻夜线聚焦一天要闻，我是主播启哥。下面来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交通运输部研判，今年春运期间客流总量约为20.95亿人次，将恢复到2019年同期约70%。央行、银保监会发布通知，建立首套住房贷款利率政策动态调整机制。新政对个人住房贷款有什么影响？眼下正是候鸟迁徙的季节，我国南方多地又迎来了万鸟翔集的美景。美国众议院议长选举继续难产，11轮投票仍未选出，打破了1923年众议院议长9轮投票的百年纪录。新闻夜线正在播出。今年的春运从明天开始到2月15号结束，为期40天。今天国务院新闻办公室举行新闻发布会，研判今年春运期间客流总量将达到约20.95亿人次。春运工作专班副组长、交通运输部副部长徐成光表示，与往年相比，今年春运人流高峰与疫情高峰叠加，是近年来不确定性最多、情况最为复杂、困难挑战最大的一次春运。客流大幅增长，随着一类一管措施加快落地，跨区域人员流动加速释放，加之疫情3年来人民群众累积的回乡过年、探亲访友、旅游观光等出行需求集中释放，春运客流将从长期低位运行到快速恢复攀升，交通运输组织将从低负荷状态到满负荷运营状态。初步分析研判，春运期间客流总量约为20.95亿人次，比去年同期增长99.5%，恢复到2019年同期的70.3%。从客流构成看，预计探亲流约占春运客流的55%，务工流约占24%，旅游和商旅出行分别约占10%。不少高校已在春运开始前放假，占比相对较小。自驾车、城际拼车、定制客运等出行比例将进一步提高。高速公路小客车日均流量约为2620万辆，较去年同期增长3.6%。从时空分布看，预计节前以大城市向周边城市及主要劳务输出省迁移为主，探亲流、务工流叠加，客流强度有所提升。节后则以主要劳务输出省及中小城市向中心城市聚集为主，返程客流相对错开。1月27号正月初六和2月6号正月16前后将出现2个返程高峰。在今天的新闻发布会上，中国民用航空总局总飞行师万向东介绍了航空运输服务保障工作的情况，预计春运期间日均客运航班11000班。春运期间，全民航日均安排客运航班11000班，为2019年春运期间的73%左右。预计客流量总体将呈现错峰放假开学、错峰返乡返港、错峰出游出行等特征。春节假期前后和元宵节后仍将出现旅客出行高峰。春运期间，旅客订票峰值出现在1月18号农历腊月27至1月20号农历腊月29。从订票量来看呢？北京三亚、上海北京、北京海口、深圳昆明、深圳重庆、杭州昆明、深圳成都等航线居于前列。万向东表示，民航局支持春运期间国内航线加班，鼓励航空公司更灵活地调配运力，满足春运期间热点地区、热点航线的旅客出行需求，要求各机场加强与地方政府、春运机构的联系，提前向当地通报夜间抵离航班、旅客量等信息，积极配合做好与城市交通最后一公里的顺畅衔接。截至1月5日，在国内定期客运航班计划的基础上，又批复春运期间国内航班加班10313班，其中涉及北上广航线的加班有3459班。占国内航线加班总量的33.5%，切实保障热点地区、热点航线的旅客出行需求。在航空服务保障方面，
民航各单位将进一步优化航班计划编排，切实减少因航班取消和延误给旅客出行带来的负面影响，尽可能提供无接触式服务，降低旅客感染风险，让旅客安心出行。同时，加强对残疾人、老年人、无成人陪伴儿童等特殊需求旅客的关爱服务，并及时处理好旅客各类服务诉求。好，再来看，春节临近，各地的年夜饭预订已经开始升温。在云南玉溪、浙江宁波、广东江门等地，一些酒店、餐厅都陆续推出形式多样的年夜饭套餐，颇受市民的欢迎。在云南玉溪，多家餐厅都推出了有各自特色的传统年夜饭套餐。现在差不多90%的人订满了，价格的话一般都不会上浮，还是按照正常的。在浙江宁波，今年年夜饭的预订从上个月的月初就开始了。市民于女士在家周边三家饭店没能订到包厢。我们觉得还是在外面吃一下，热闹热闹，团团圆的聚一下。总共有17个包厢，16桌那个散座。那么在年夜饭的情况是，我们在元旦之前，那个包厢都已经基本订满了。大厅的话呢，目前还剩50%的那个餐位还没有预定。店长说，今年的年夜饭以套餐形式为主，套餐的名称也都寓意吉祥，像鸿运当头宴、年年有余宴等。都受到市民的欢迎。在广东江门，当地预制菜企业推出极具武义侨乡风味的年夜饭预制菜系列套餐。不少市民表示，年夜饭预制菜可以节省买菜做饭的时间，方便快捷，是一个不错的选择。200多元都还可以接受，比出边食平咯，同埋就唔使辛苦自己咯。商务部今天举行例行新闻发布会介绍，近期随着疫情防控措施不断优化调整，居民出行、线下消费等逐步增多。2023年元旦假期消费市场有序恢复，生活必需品供应总体充足，价格基本平稳。商务部表示，元旦假期热点商品销售稳步增长，在节日氛围和各类促销活动带动之下，居民基本生活消费平稳增长，年货、日用品等商品需求升温。元旦假期，商务部重点监测零售企业的粮油食品、饮料、日用品销售额同比分别增长11.3%、10.2%和2.6%。服务消费呈现恢复态势，各地餐饮门店陆续恢复堂食，餐饮企业线上线下多渠道销售，满足消费者多样化需求。冰雪消费持续升温，丰富多彩的跨年活动受到青睐，跨省游、长途游需求明显增长，热门旅游目的地酒店住宿率和预订率持续提高。机构数据显示，元旦三天电影票房突破5.5亿元，全国影院营业率达85%，创10个月以来新高。线上消费保持较快发展，商务部会同有关部门和单位指导开展2023全国网上年货节。根据商务大数据监测，年货节前5天，全国网络零售额达2080亿元，比上届同期增长4.7%。其中，年货礼盒、健康滋补用品、进口生鲜食品等销售增长较快，直播带货、即时配送等消费新业态新模式动能不断释放。生活必需品市场总体平稳，全国100家大型农副产品批发市场粮食、食用油、肉类、鸡蛋、蔬菜进货量均较节前增长。价格方面，粮食、食用油、牛羊肉价格与节前基本持平，猪肉、鸡肉、鸡蛋价格小幅下降，30种蔬菜批发均价上涨1.5%。中国人民银行银保监会昨天发布通知，决定建立首套住房贷款利率政策动态调整机制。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和同比连续3个月均下降的城市，可阶段性维持、下调或者取消当地首套住房贷款利率政策下限。通知要求，自2022年第四季度起，各城市政府可于每季度末月，以上季度末月至本季度第二个月为评估期，对当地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变化情况进行动态评估。
对于评估期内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和同比连续三个月均下降的城市，阶段性放宽首套住房商业性个人住房贷款利率下限。地方政府按照因城施策原则，可自主决定自下一季度起阶段性维持、下调或取消当地首套住房商业性个人住房贷款利率下限。央行银保监会表示，住房贷款利率政策与新建住房价格走势挂钩，动态调整，有利于支持城市政府科学评估当地商品住宅销售价格变化情况，因城施策用足用好政策工具箱，更好地支持刚性住房需求，形成支持房地产市场平稳健康运行的长效机制。本次建立首套住房贷款利率政策动态调整机制，意味着首套住房贷款利率政策和市场具体表现挂钩，既有利于地方政府和金融机构因城施策，也将降低购房成本，更好地支持刚性和改善型住房需求。我国在坚持房住不炒的大方向下，各项房地产调控措施将更为注重科学客观、灵活机动，接续生效。专家表示，本次公布的新政策是对去年政策的接续和深化，新政策更为灵活，将有更多城市的购房者享受到政策红利。去年九月，央行银保监会曾发通知，阶段性放宽部分城市首套住房贷款利率下限。当时，对于2022年6到8月份新建商品住宅销售价格环比、同比均连续下降的城市，在2022年底前，阶段性放宽首套住房商业性个人住房贷款利率下限。这也就是说，去年的这一政策属于阶段性调整政策，执行到2022年底前。专家表示，本次公布的新政策是对去年政策的接续和深化。与2009年的临时性政策相比，该机制的核心在于动态调整，是差别化住房信贷政策的具体体现，有利于因城施策，地方政府和金融机构可以及时灵活地根据市场变化情况，对首套房贷利率下限进行适时调整，同时也有利于降低居民住房消费负担，更好地支持刚性住房需求，促进房地产市场平稳健康发展。专家测算，根据统计局公布的70个大中城市商品住宅销售价格数据，去年九月的政策有23个城市符合要求。根据本次出台的新政策，符合要求的城市数量将增加到38个。此次推出的新政策是在前期阶段性探索基础上推出的新型常态机制。在新机制下，能够享受到政策红利的城市将增加，通过给予地方政府和银行更大的自主权，有助于推动更多的城市降低房贷成本和提振市场交易行情，继续巩固经济回稳向上的基础。根据央行银保监会规定，全国统一的首套住房商业性个人住房贷款利率下限，按照不低于相应期限贷款市场报价利率减20个基点设定。按照12月贷款市场报价利率计算，目前利率下限为4.1%。神舟15号航天员乘组目前已经在轨工作满一个月。2022年是中国载人航天工程实施30年，一代代航天人薪火相传，将空间站蓝图变成现实。天宫是怎么炼成的呢？我们一起来揭秘空间站建成背后的故事。太空不会因为故事感人就向我敞开怀抱。25年是一个十分漫长的过程。为了这一刻，邓清明等了整整25年。1998年1月5号，他加入首批航天员队伍。邓清明是唯一没有执行过飞天任务却仍在训练的首批现役航天员。特别能吃苦是航天员队伍的整体特质。在浮力水槽训练中模拟舱外行走，120公斤重的装备，他们在水下一待就是4个小时。有的人做转椅当场就吐了，接连一周吃饭都很困难，但他们依然坚持训练。命运终将回馈那些执着于梦想的人。
在56岁这年，航天员邓清明终于圆梦天宫。不放弃是中国航天人的共同信念。2017年7月2日，即将担负空间站发射重任的长征五号第二发火箭，在升空346秒后发生故障，坠落大海，发射失利。常务团队随即启动了归零工作，归零意味着从源头查找故障原因。经过分析，故障出在发动机上。经过100多天的试验验证，才找到了失力原因。方案定了之后，一场跟时间的赛跑启动了。908天，这支团队重新研制了8台发动机。他们用2年半的时间完成了原本要5年才能完成的工作量。终于彻底解决了发动机的故障难题。5 4 3 2 1，点火！点火！2021年4月29日，天河核心舱发射。2年间，问天实验舱和梦天实验舱相继发射成功，长征五号火箭完美地把空间站的3个大型舱段先后送入太空。当问起空间站10年研制过程中最难的是什么？空间站系统总指挥王翔提到了在天津航天城的一次测试，那是神舟载人飞船、天舟货运飞船、天河核心舱、问天和梦天实验舱的第一次5舱联试。对我们整个这个队伍也是一个严峻的挑战，跟执行天上的任务没什么两样，甚至说比执行天上的任务难度还大。因为天上的任务它不会这么密集地把所有的这些测试项目摆到一起，我们所有的正常的过程其实是在2年的周期里安排的，但是我们全要在3个月这个时间里全给它干下来。地下做的验证越多，航天器在太空运行的性能也越稳定。我们的这个机械臂、我们的电源、我们的再生生保、我们的推进补加，在我们整个空间站集成的这套体系之下，他们的效率、他们的效果都优于国际空间站。好，再来看，眼下正是候鸟迁徙的季节，我国南方多地又迎来了万鸟翔集的美景，我们来看看。在鄱阳湖最大的生态保护区都昌县，从2022年9月份开始，当地不间断地为蝶形湖生态补水，2个月的时间，水位提升了45厘米，湿地面积超过900亩。到这个11月末这个时期的话，我们已经通过这个生态补水啊，610万立方米，在局部地区啊，缓解了这种鄱阳湖湿地生态系统这个缺水的这个问题。鄱阳湖沿湖各地还通过多种措施让候鸟吃饱吃好。在余干县环鄱阳湖候鸟栖息地，当地专门预留了稻谷，储备好鸟儿的丰盛口粮。为了让这个候鸟觅食不困难，我们在7年的1000亩的基础上又增加了400亩没有收割。按照农户损失多少补多少的原则，江西出台生态补偿管理办法，在多地预留稻田、藕田，专供候鸟食用，为候鸟迁徙停留创造良好条件。福建闽江河口湿地位于福建闽江入海口南侧，为东亚澳大利西亚候鸟迁飞区的重要驿站，是名副其实的鸟类王国。最新调查数据显示，截至目前，这里已经迎来约15000只越冬候鸟，各种鸟类种类突破100种，大部分为雁鸭类和恒鹬类，其中黑腹滨鹬、环颈恒、蒙古沙恒等恒鹬类近1万只，还有白皮鹭、白额雁、大滨鹬等珍稀濒危保护鸟类。国家一级保护鸟类黑脸皮鹭数量达167只，为近几年最高纪录。中华凤头燕鸥、少嘴鹬和黑脸皮鹭，我们还有大滨鹬、三齿滨鹬等10几种珍稀鸟类。近年来，闽江河口湿地通过退氧还湿等多种措施，陆续监测到凤头麦鸡、红颈半浦鹬等罕见珍稀水鸟。最新鸟类科学考察报告显示，闽江河口湿地的鸟类达313种，较2011年增加了47种。清澈透明的湖水，清晰可见的水下森林，环境优美，候鸟翻飞。
这是江苏省江阴市周庄镇卧龙湖公园带给人们的直观印象。谁能想到这里曾经是远近闻名的臭水沟和砖瓦厂。为了改善环境，当地实施湿地生态修复项目，全面提升河水质量。近年来，我们生态修复通过美丽河湖建设、统一科学规划、统一高效治理，卧龙湖、莲子湖、白蛇港等河湖水质越来越好，环境越来越美。经过治理改造的生态公园，青山环绕，绿水荡漾，蓝绿交织的湿地环境吸引黑水鸡、斑嘴鸭、白眉鸭、大白鹭、红嘴鸥等众多珍稀鸟类栖息停留，种类达几十种。好，来看国际方面，俄罗斯总统普京五号指示俄国防部长绍伊古，要求俄军从莫斯科时间6号12点至7号24点沿俄乌两军接触线实施停火。据俄总统网站报道，普京表示，此举是为回应俄罗斯东正教大牧首基里尔的停火建议。他同时呼吁乌克兰方面也实施停火，以给予信教者在东正教圣诞节期间进行宗教活动的机会。1月7号是东正教圣诞节，俄罗斯东正教大牧首基里尔5号早些时候呼吁冲突各方在节日期间停火。乌克兰总统办公室顾问波多利亚克5号在社交媒体上发文说，只有俄军离开乌领土才可能临时休战。再来看，当地时间5号，美国国会众议院就议长人选开始第11轮的投票。众议院共和党领袖麦卡锡仅获得200票，仍未达到218票的门槛，无法当选众议院议长。民主党众议员杰弗里斯获得212票。随后，国会决定休会，6号继续投票。本轮投票已追平并打破了1923年众议院议长9轮投票的百年纪录，成为美国164年来持续时间最长的众议院议长选举投票。The Republicans have created a mess on their side, and the Republicans need to sort it out. 由于无法选出众议院议长，目前美国国会众议院无法展开任何其他议程，立法职能也处于瘫痪状态。佐治亚州共和党众议员马乔利·泰勒·格林将当前的局面形容为，反对麦卡锡的共和党人正把国家作为人质，玩俄罗斯轮盘赌。5号的投票中，共和党众议员盖茨甚至直接将票投给了前总统特朗普。I think it's pretty unprofessional. Apparently, it hasn't happened where they failed to elect a speaker on the first vote since like 1923. So it's pretty unprofessional. I think eventually they'll get there, but yeah, just not a good look for the Republicans. Just unprofessional.眼下正值国会山骚乱2周年之际，围绕骚乱调查的党派纷争以及华盛顿政治内耗仍将继续。然而，美国分裂国会刚开幕，掌握众议院多数席位的共和党却先陷入内斗。分析认为，这一乱象显示美国政治极化，两党对立加剧，党派内部出现派系激烈斗争，再次暴露了美国政治体制功能失常。近期受能源价格上涨、通胀水平高涨的影响，英国多个行业陆续举行罢工。新年伊始，英国全国铁路、海运和运输工人工会开始了新一轮的罢工。当地时间5号，罢工仍在继续进行。据英国天空新闻网站5号报道，当天又有新一批英国火车司机加入了罢工行动。受此影响，英国铁路运输只有约20%的车次仍在正常运行，不少地区的铁路全天停运。工会方面表示，由于生活成本居高不下，与雇佣方的谈判缺乏进展，未来铁路工人还将举行更多罢工。有英国民众表示，近期多个行业的罢工潮严重影响了他们的日常生活，但只有从经济根源上寻求解决方案，才能解决当前的问题。Well, it's really inconvenient for us, but this is about their livelihoods, and it's about safety. So we are impacted as people who travel on trains, and it's uncomfortable and difficult, but it already is difficult because of the way that the management have treated them. I think they should at least speak to them and respect them as workers who deserve a living wage. 多家媒体报道称，英国历史性的高通胀率以及由此导致的生活成本危机是此轮罢工的重要导火索。
英国首相苏纳克在四号发表的新年演讲中，就目前英国最为棘手的五个问题作出承诺，其中就包括严重困扰民众的高通胀问题。然而，对于苏纳克的五项承诺究竟什么时候才能落实，质疑的声音广泛存在。英国卫报表示，其中一些目标很难实现，而且对苏纳克来说，这五项计划是为了下一次选举。有了这层利害关系，未来可能还将有更多欺骗和模棱两可的承诺出现。好，更多国际方面的消息，我们再来看一组国际快报。乌克兰经济部五号称，初步估算显示，乌克兰2022年国内生产总值 GDP 同比萎缩30.4%，为该国30多年来遭遇的最严重经济下滑。不过，这一数据好于先前多项预测。此外，乌克兰经济部还预测，2023年本国经济将增长3.2%，高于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预测的1%。意大利国家统计局五号发布的初步统计数据显示，2022年该国通胀率达8.1%，创1985年以来的最大涨幅。2022年12月，意大利消费者价格指数 CPI 同比增长11.6%，与11月的11.8%相比略有下降。据日本广播协会消息，当地时间6号上午，开往东京品川站的一辆列车在茨城县立间市的铁路道口与一辆汽车相撞，目前汽车内的两人已确认身亡，列车上无人伤亡。受事故影响，事发线路部分区间暂停运行，警方正在对事故原因展开调查。好，今晚先跟大家聊到这儿，想获取更多的新鲜资讯，您还可以关注新闻夜线的触电号。明晚同一时间，我们不见不散。